一位有着6、7年钓龄的野钓老钓友被一个问题困扰了。以前钓得很好，但是现在越来越不会钓了，越来越迷茫了，不知道怎么钓了。那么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他出现这种情况呢？大家好，我是肥虎，现在刚刚到河边。刚才一个钓友给我发了一个很长的信息，让我有时间给他回复一下。我觉得他这个问题是很多野钓钓友碰到过的问题，而且也比较严重他也是我们本地的钓友。他说我现在经常用7.2米的鱼竿来垂钓，用的浮漂是5克吃铅量的浮漂，线组也比较大钩也比较大。他问我如何调的比较灵敏。因为这段时间呢，他感觉到越来越不会钓了。他看了很多视频，感觉到现在都不知道怎么钓了。他问我的问题给大家看一下。他的问题是这样的，他说我用7.2米的竿，用的是5、6克左右的漂，3目加粗尾，漂轻了抛不出去，主线2.0，子线0.8，4号绣钩。然后最困扰他的就是调钓的问题。他说我的浮漂吃铅量太大了。钩重、饵重什么的，我感觉都压不下去这个浮漂的目数，然后一直迷迷糊糊的在玩，应该是铅塘底了，要么就是钩没到底，困扰了我好长时间。有没有一种浮漂吃铅量5克的4号绣就能下去2、3目的这个浮漂？看到这里，我相信很多钓友都碰到过这种问题，就是越钓越迷茫。而且他刚才跟我说了，看了很多视频，越看越不会钓。大家说有没有一种浮漂5、6克的浮漂，我们用这个拉饵就可以把这个浮漂压下去2、3目的？基本上就没有，因为你这个饵料不可能有那么大的重量把这个浮漂拉下去2、3目这个除非特殊钓法可以但是我们正常的调钓是不可能出现这种情况的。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呢？很多这个钓友跟大家分享经验，就是说钩重饵重你不知道钩重，你不知道饵重，你就不会钓鱼了。但是真实的野钓情况你知道吗？你有没有扎根在野外来垂钓呢？就像我们这个河流，它一直有走水，你怎么能明确你的钩重饵重呢？你怎么能保证你每钩拉的就是同样的饵料呢？在我们野钓的情况下，小杂鱼闹走水，这是不可避免。你这个饵料拉的是这么大，还没到水底已经被吃掉一半了，这个时候你的条目或者你的钓目根本就不准了。而且这个走水冲击这个饵料它这个雾化也比较快，你这个饵料到底以后一样的这个饵料就没有多少了，也就不规则了，它就不会出现你理想中的钩重饵重。我想跟大家分享的是，野钓不要太多的去考虑钩重饵重，你越考虑的多，你越钓不到鱼。为什么现在大跑线盛行？为什么现在在广东那边梅州钓法盛行？他们全部都是双钩塘底，但是根本不影响它保护。我在广东的时候看的当地钓友都是用这种钓法，而且效果特别的不错。我们在这边一直好多钓友也是用这个大跑线钓法一样钓的比别人都多。他们考虑钩重，他们考虑饵重了吗？没有。所以有的时候这钩重饵重让很多老钓友钓了很多年鱼的老钓友越来越迷糊，越来越不会钓鱼。我给这位钓友的建议是，你本来用的7.2米的竿，用的5、6克的漂，那么这个时候你就不要考虑怎么去钓龄了，你就不要考虑这个钩重饵重了，你考虑也没有用，没有什么钩饵能把你的浮漂拉下去2、3目5、6克吃铅量的浮漂。所以这个时候我给他的建议是，你调个4目直接钓4目，或者是你调个4目直接钓5目。在有口的情况下，我们再慢慢的调整我们的浮漂。就说这会儿我感觉这个上鱼比较慢，但是也上鱼这证明我们下面有鱼了，我们的钩饵到底了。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尝试的把我们的浮漂再向下拉半目或者拉1目这样慢慢拉，找到那个最理想最灵顿的口并不是说一定你的钩饵或者是调底跳底，你的一钩塘底一钩悬浮，并不是这样的。只要我们的浮漂有信号轻轻点一下或者轻轻往上顶一下，一打中鱼了，这就是你的有效的漂向并不是我们一定要强调调底钓。所以我在这里也建议钓友们，野钓不要去考虑这个钩重饵重，因为它并不适合我们野钓。可能我这一期视频呢争议很大，但是这是我真实的野钓经验，希望能够帮助有需要的钓友。我们下期视频再见。